生日聚会。王鹏是个中学生，今年12岁。10月1号是他的生日，这天正好星期六，所以他想让他的好朋友们都来参加他的生日聚会。这真是一个好主意。他开始准备他的生日聚会。他把生日聚会需要的东西都写在了纸上。第二天，他去商店买邀请卡。亲爱的，你好，10月1号是我的生日，我会在家里开一个生日聚会，欢迎你来。我准备了很多好吃的东西，等你呀，王鹏，9月25号。王鹏和妈妈一起去超市买吃的和喝的东西。王鹏买了薯片、甜甜圈，还有冰淇淋。这些都是朋友们喜欢吃的东西。也买了可乐、果汁、奶昔，这些都是朋友们喜欢喝的东西。王鹏吹了很多气球，家里到处都是五颜六色的气球，真是太漂亮了。最后一天，王鹏准备了最重要的东西，那就是生日蛋糕。这是一个大大的巧克力蛋糕，上面写着祝王鹏生日快乐，还有12支蜡烛。生日聚会的东西都准备好了，明天就是王鹏的生日，他的好朋友们都会来。今天晚上王鹏好好睡一觉。生日聚会开始了，你看，王鹏和朋友们多高兴啊！你的生日是什么时候呢？你是怎么准备你的生日聚会的呢？